下来，我们继续来学习呀。底下一句，第37句：奴婢待之宽恕，岂宜备则苛求？这是讲到对奴婢啊，对下属啊，应该怎么样呢？要宽啊，要厚。存一个仁恕之心呐、不可以求全责备，甚至啊苛刻打骂。安石先生《发明》当中说道：“君不见卖奴婢时啊，母子相别之情形乎？”啊，卖奴婢的时候，母子啊。或者是妇女离别的情形啊，很可怜呐。慈母肛肠寸断，处于万不得已呀。谁愿意卖儿卖女呢？不是因为呀，实在维持不下去了，才出此下策。怎么能够啊，做出这种事情呢？所以于是挥涕而逐之曰临别时候，父母对儿女啊嘱咐啊，父母贫累如矣呀、免之灾呀、善事家族啊，我们很贫穷，连累了你你得好好保重，到这个主人家里要好家侍奉。主若呼汝高声应，主若教汝侧耳听。同辈之中无争竞，这是对主人，对自己的同辈，我们都要有敬顺之心。汝身肌肤是我肉，当年真爱如珠玉。不想今朝离别如此速，我若有钱，定把儿孙赎。从今且自爱，无祸遭鞭扑。这是父母啊，千叮咛万嘱咐，让离别的儿女啊，好自珍重。不是父母不爱你们了。是现在不得已才这么做的将来有钱必定要赎回你所以这是安慰叮咛叮咛犹未已两下皆大哭痛哉此种情形也这你想象出这样的情形即使没看到我们都会心酸落泪这离别的母女父子这样子抱头大哭的情形那么念及于此方经绪之不暇，忍备则苛求乎做主人的，如果能够常常念到想到这种情景，那么可怜他们体恤他们的心升起来都来不及，更何忍备则苛求呢这是仁爱之心呢。所以《弟子规》里面有讲：“待婢朴，身贵端；虽贵端呢，慈而宽。”虽然家是要有家规，大家都要遵守规矩，那么自己要做好的一个样子，带这个奴婢，但是心要有慈心，要宽容。
那么对奴婢如此啊，凡是对下属、对晚辈、对儿女，都亦复如是啊。所以下面，安世先生引用啊佛经说道，经言，一切世人视其奴仆，当有五事。所以我们对待奴仆要注意五桩事情。一者，先周知其饥渴寒暑，然后驱使。使人之前呢，先要施恩呢。要知道他的生活上的需要，饥渴寒暑冷热要体贴，给人以温暖，别人心里他会感恩。那么你使唤他做事的时候，他才会服服帖帖他会有一种感恩的心来做。人与人之间都要用这种恩义相交不是说现在是主人了现在是领导了，就拿出一副作威作福的姿态驱使人，好像驱使牛马一样，这样怎能让人心服怎能让人呢真心实意的替你做事情呢？二者，有病啊，当为疗治。这是他有身体有病，我们要给他医治。对待他如同对待自己儿女一样，以父母之心对他。那么他们也能够以孝顺之心对你这都是有感有应第三呢，不得妄用鞭挞，当问虚实，然后责治。可恕可恕者恕，不可恕者训治之。这是讲到如果奴婢下属犯了过错，尽量的从轻处理不能够用鞭挞就是这个是上刑了应该什么呢？先问个清楚把这个问题调查清楚了，水落石出了，然后才来治罪那么治罪也要尽量从轻处理可以饶恕的我们就饶恕，实在不能饶恕的尽量不要用刑不要用这个打训治之，训就是训斥一顿就很好了所以人他都有良心的，人之初性本善都有一颗羞耻之心，都知道做错了事是可耻的，他已经受到良心的责备了，我们就不要再用重责增加他的苦痛，只要他升起羞愧心改过心，给他机会这是恕道四者，若有纤小私财，不得夺之如果他们有自己的私钱这个我们可以允许不必管得太严格这个把所有的钱都把持住
这是对他不信任，而且呢，他自己的钱啊给你夺走了，他心生怨恨。那么五者给予物件呢，当用平等，不得偏取。这是佛门讲的利和同均的。在一个家里，这些人平辈的人得到的东西都平等。不要有偏这个有偏心，那就让人不服，这就会结怨。所以一个家里就不能和睦了。家和才能万事兴。那么过去一个家族是很大的，所以有不少的奴婢。而且是三代、四代、五代同堂的，这常有的事情。那么现在这个家这么大的家没有了。都是呢小两口叫一家。或者三口之家。小家庭。那么这个奴婢代之宽恕。这一条在一家里呢用的不多了。但是呢这个礼是一样的。那么现在的家以采用什么形式呢，不一定是以血缘关系维持。你比如说一个企业，它就是一个家呀。企业的老板就是这个家的家长。部门经理就是这一个家的执事。那么这些员工就是像家人一样。那么老板对员工都要待之宽恕啊。所以这些原理原则都能够在那里适用。假如你能够会用，你这个家叫企业家必定是上下和睦。大家能齐心协力工作就能做得好。你老板也不用操心。那企业如此，那学校、机关、团体、社团，那乃至像这寺院，不都可以运用这些道理吗？下面安世宣生说道：天下至愚至苦者，奴婢也。唯其愚，故复性健忘，七颠八倒；唯其苦，故面目可憎，语言无味。且出其其出言粗率往往唐突主人，而又自以为是纷纷强辩不已。凡此皆自取边谱之道也。这是安世先生给我们说人沦落为奴婢，也就是他没有地位，没有财富这一类人都是前生没有修福没有修慧所以这一生福报就那么小所以他至愚至苦愚是因为前生没有修智慧不懂得法布施苦是因为前生没有修福报，不懂得财布施，所以这一生沦落为奴婢地位卑贱那么既然他是愚必定是复性健忘我们说没什么资质，而且呢很健忘告诉他这样，转头他就给你忘掉
啊，七颠八倒的，啊，那我们应该理解，啊，那么因为他苦，苦的是没有福报啊，没有福报，从面相上就能看得出来，啊，生的薄啊，不好看啊，甚至啊，面目可憎啊，看上去不开胃呀，啊。那我们也要同情啊。那么语言无味啊，因为他没有文化，这也是福报小啊，所以不懂得讲话呀啊，他讲话人都不愿意听啊。那么一出言啊，都很粗鲁，这是没有经过啊教养嘛啊，所以会唐突主人。啊，没有学过礼，也就不懂得如何待人、处事、接物。啊，那么真正啊做错了事情呢，往往因为心量比较小，就自以为是，啊，给自己啊强辩，啊，强词夺理，啊，这都是什么呢？没有文化修养。没有经过良好教育的人会出现的这个状况。那么对待这些人，不能够啊去鞭挞，即使他应该受惩罚，我们都要啊从轻处置，啊谅解他们。为什么呢？他没受过教育嘛。啊，所以呀、啊，下面说啊，然以如是之人呐、啊，而必欲备则苛求啊，则主人亦欠聪明，亦少度量矣呀、啊。啊，对于像这种人，我们对他生气啊，求全责备，苛刻要求，这什么呢？这当主人的，当领导的，自己不聪明。他没智慧啊，也是个愚人呐、啊，啊，或者是他的度量小啊，也是个苦人呐、啊，跟他苦到一块儿去了啊，跟他愚蠢到一块儿去了啊，所以这里不仅是说主辅啊，凡是跟人起冲突的啊，都是这个原因的。啊，看到别人啊，这个无礼啊、粗蛮或者犯过错了啊，那我心里呢也会生气，对他也是备责苛求啊。那这个备责苛求，有的时候是说出来了啊，一说出来，当然跟他起冲突、起对立、矛盾了嘛。有的时候呢，自己修养好一点，不说出来。但是起了念头了啊，比如说看到他啊犯了弟子规了，犯了感应篇了，犯了戒了啊，内心里就起了看不起他了，备责苛求。这什么呢？自己欠聪明啊，少度量啊。啊，那么你跟他是一个境界啊。不是一个境界，你就绝对不会呀、啊，跟他计较。所以安世先生劝导我们：唯愿人人长者，宽之恕之，常作自己之儿女想。啊，对，真正有仁爱心的人，啊，长者。对于不懂事的人啊，没有教养的人会宽恕啊，会原谅啊，应该怎么样用心呢？把他当作自己的儿女这样看待啊，像一个企业的老板要把自己的员工看成自己的儿女啊。
自己的孩子啊，那么孩子犯了过失，父母会不会呀，被责苛求呢？不会的呀，真正明白的父母，他会反省，我自己没教好他，所以他会做出这种糊涂事，那我应该忏悔自己，我要好好教导他。这是父母之心呐，所以这种道理，我们可以适用在任何人。每逢看到别人犯过失了，我们都要宽之恕之，不要跟他计较。应该反过来，惭愧自己呀，没有做个好样子。去感化他，去引导他，是我的错啊！所以你看看，商朝初年的皇帝汤王，他说了一句话，说得好啊：“万方有罪呀，罪在朕躬。”万方是天下百姓啊，百姓有错误。有罪，谁的罪呀？我的罪。做皇帝，做天子，自己反省，我没教导他们，我的德行不够，不能感化他们，我的罪。这叫恕道。孔子说啊，这一个恕字可以终身奉行。真正理解了这个恕道，那奴婢代之宽恕，其一被责苛求，这当然之理吧。文昌帝君这里是说一个事，我们要懂得事后面呢，它的理是什么？存的是什么心？要学这颗存心呢。那这就叫活学了。不是死在这个条文上，我没有奴婢了，所以呢，我就不用学这条，那就大错特错了，这是让我们学宽恕之心，所以下面讲，当斥挞者，且加苛责；当苛责者，且作劝勉，则自己之精神不废呀，奴仆之肢体不伤。不特享现在之令名，且可做将来之家法矣。对待这些下属，当然不仅是奴婢呀，在企业是员工，在家里是儿女是晚辈，在学校是学生。在机关团体他是下级，对待这一类人犯了错误了，本来应该严重惩罚的，我们都要从轻，该打的我们就骂他就行了，该骂的我们不用骂，劝勉他就行了，引发他那颗惭愧心，向上的心，这样子自己也不耗费精神。要知道打人骂人呢，自己耗损很大的。自己一生气，你吃三天的补药补不回来。那么奴婢也不会呀，因为打骂而受伤。所以对儿女也最好不要用打骂。这打儿女骂儿女是万不得已，实在太恶劣了才用的。一般情况能够宽恕，能够原谅，尽量的从轻，但是呢要跟他说明道理，让他知道这样做不对，让他改过，他愿意改
这就行了。啊，所以这个待卢毕呀，能够宽恕我，现在能享美名啊，这个令名就是美名啊，大家都知道你是个仁慈的长者，你待人不苛刻，不刻薄啊，那将来呢，也可以作为家法家规啊，家规是啊。树道啊，一个家里它有家规、有家学、有家道，家才能够啊长久啊。家庭如此，一个企业也是这样啊。啊，这个大凡呢，百年老字号的企业，你去看看。他都有这样的家规家法啊，而且都是啊以仁恕啊为精神的。下面呢，安石先生啊给我们讲了啊几则故事。第一则是啊从法院朱林里选出来的啊死无奴婢啊这个故事。这是讲到在北齐呀，啊，有一位姓梁的官员，家里呢很富足。那么他死的时候啊，就跟他妻子说：“把我平时最喜欢的奴仆，还有马匹呀，都给我殉葬。”啊，结果死了以后啊，这个家里人呢。啊，就把这个奴仆啊给杀了，啊，准备去殉葬。那么这个马匹还没杀，结果呢，过了几天啊，过了三天，到第四天，这个死了的奴仆啊，突然呢又苏醒过来了，啊，跟大家讲，说我死了以后啊，到了地府，结果在门外啊过了一夜，第二天呢。就看见我的主人呐、啊，披枷带锁走过来，啊，对我说：“我以为呀、啊，死了以后还要奴仆啊，所以先留下这个遗嘱，让你跟我来，啊，但没想到啊，在地府啊，各自受苦，互不相关的，啊，所以要你也没用啊，啊，所以我就告诉了。”啊，这个阎王爷说，请他放您回去。那说完之后呢，这个主人呢就披枷带锁走了进这个大门。那这个奴仆啊就在外面偷偷看呢、啊，往里头看。啊，就见到一个敏官，啊，问那个守卫的人，啊，说昨天呢压油压了多少？啊，这个。守卫的人说啊压了8斗。啊这个敏官就说了那快把他压下去啊再压个1担6斗让他做苦力。啊结果这时候呢这主人又被牵了出来。啊他已经说不出话了。啊那么到了第二天啊这奴仆还在那地府里头就看见呢这主人啊，这个回来啊，面带着一点喜色啊。那民官就问了啊，这个压出的油压来了吗？结果呢，那个守卫的人说啊，没有。这个民官呢就生气了啊，为什么不压出来？啊，那么这个回答说啊，因为呀，这个人家里呀请了。啊，这个佛教的法师在家里诵经念佛，啊，给他回向，结果呢，啊，他在压油的时候啊，就听到念经的声音，啊，那个压油的梁啊，自己就断了，就不能再压了。哦，这个敏官一听，原来
这个阳间的人呢，给他做功德了，啊，那么这个时候啊，这个主人呐，受苦的主人呐，就立即啊，就借这个机会啊，向这个敏官啊祈请，啊，请求他把自己的奴仆放回去，啊，这他也是很良心发现了，啊，不需要奴仆了，啊，那么结果这奴仆就回来了。啊，那么，在奴仆回来之前，这主人呢特别告诉这个奴仆，啊，说你回去啊，告诉我家里人，啊，一定要给我多念佛来超拔，啊，这样啊，啊，我现在不仅摆脱了大苦，将来我还能出离三恶道，啊，而且呢，千万记住啊，不能够杀生祭祀啊。啊，你杀生祭祀，我吃不到，反而会加重我的罪苦。啊，所以这个奴仆啊，就第二天他醒了，啊，回还阳了，啊，跟这个家里人说了这段故事。啊，所以要知道啊，人断气了，什么都带不去啊。生前有这些奴婢。死后啊，带不去的。啊，生前作威作福，死后要受苦的。在阳间，我们看到人伦关系上啊，是有主仆，啊，有君臣这种关系。在阴间里啊，人人平等啊。啊，该受苦的，谁都代替不了。啊，阳间，不管你是贵还是贱，你是富还是贫，在阴间都要根据你的业判你的罪呀。啊，所以懂得这个道理，还是修德要紧。那么下面呢，啊，安石先生还给我们讲了一个故事。难忍能忍啊，是出自于啊《劝惩记》。这讲到明朝啊，啊有一个叫司徒马森的人，他的父亲呢、啊，到了40岁还啊才得到一个儿子啊，就是这个马森。那么。这个孩子呢，长到5岁的时候，啊，眉清目秀，啊，父母啊都非常珍爱。结果有一天呢，有一个奴婢，啊，这婢女啊，把这孩子抱着，啊，这带着这个孩子啊，啊，结果呢，在门外一失手，这孩子就摔了下来，啊，跌伤了啊左额头，就死掉了。啊，这是他父亲看到这个情况，立即啊叫这个奴婢赶快逃走，啊，然后呢自己抱着这个儿子的尸体回到屋里，啊，那他太太见到这个情况，痛心疾首啊，啊，这么好的儿子，啊，竟然被这个下人给摔死了，心里又恨又气，啊。想要追这个奴婢，啊，要打死他，结果呢找找不到了，啊，这个奴婢后来啊，就逃回了自己娘家了，啊，那么这个奴婢的家人呢，知道这个事情，啊，非常的感恩呢，啊，这个父亲，啊。他解救啊，这个奴婢，宁愿呢，啊，让这个奴婢赶快走，啊，自己呢忍受啊这个儿子死痛的啊这个悲伤，就难忍能忍呐、啊。所以呢，这奴婢家的父母啊，
每天都啊感动涕零啊，向天祈祷啊，希望啊这马公啊，这马森的父亲呢，早生贵子。结果第二年呢，果然就生下了马森啊。那么结果这个马森呢，在左额上啊还留着伤痕啊，跟他的前面那个孩子跌伤的那个部位啊是一模一样的啊。我们说这是胎记啊，出生之后还有这个胎记，这可见得你看，视而不死，视财不散，真是你家的儿子。他死了一次，他会再来一次啊！啊，还是这个人呢，他跟你有缘呢。啊，那么这个时候，你忍住你的嗔恨，啊，原谅宽恕啊，奴婢，免他一死，不造这个恶业，反而呢，你的福不会啊受损伤。而且来得更大，君子何乐不为呢？但是这个要深明因果的道理才能做得出来啊，否则在这样的情况下不生气是很难做到的啊。所以啊，这个因果的教育啊，真的要大力的宣扬。人真正明了因果，他的心就平了，气也和了，心安理得啊，理得心安啊。那么像这样的一个事情啊，他儿子死了之后又回来投胎啊，而且呢，这个身上啊，这处胎记啊，跟他前生受伤的部位啊，很相同啊，一模一样。这个事情啊，哎，现在西方科学家都证实了。啊，我过去在美国啊教书啊，念完博士之后啊，教书教了4年。啊，我在德州大学的时候，跟美国啊维吉尼亚大学史蒂芬森教授啊有联系过。这位史蒂芬森教授啊，他是美国著名的轮回学研究专家啊，他这一生啊专门从事这个工作啊，今年的70多岁了啊，是一位啊这个大学已经退休了啊，是荣誉教授啊。他40多年的研究收集了4000多个案例，证实人真的有轮回啊。那么他曾经出过一本书啊，叫做这个轮回学与生物学的交汇啊，英文叫 Where Reincarnation and Biology Intersect 啊。这本书里面呢，他就提到他研究里面一个发现啊，说人的这个胎记啊，都是跟他前生啊有关系的啊。现在的医学，他研究胎记呢，通常啊都是这个啊有两种解释啊，人出生为什么会有这个胎记呀？啊，第一种，他出生的时候啊，比如说啊这个难产啊，或者是啊剖腹产，那么医生啊把这孩子啊这个婴儿从这个母体里面啊取出来，哎，损伤了他的身体。那这是一种解释。第二种解释呢，是遗传啊，父母有的啊这个胎记啊，哎，他身上也会有啊。但是呢，这两种解释啊，只能是解释胎记现象的啊这些案例啊60%，还有40%这些胎记没有办法用这两种理论来解释。
那实地分身他就通过轮回的研究他证实，他提出说这一类的人的胎记啊，往往是因为前生他受过伤，身上留下了这种伤痕。那么他有一个案例，这是他亲自调查、亲自采访的，在美国，有一对夫妻，他们有两个女儿，这个大的是11岁，小的是6岁，这个小女儿叫温妮，长得很可爱。那么在1961年那一年，这个温妮不幸死于车祸，那这个一家人就很悲痛了，结果没过多久呢，这个温妮的姐姐就做了一个梦，梦到她自己死去的妹妹告诉她说，说我准备要回家里来了，那之后呢，她母亲呢就怀孕了，怀孕以后他也梦到自己死去的这个女儿，也梦到他说要回家里来团聚。结果在1964年，这母亲呢就分娩了。那么他的父亲在这个产房门口守候，这个当时也没有睡眠，很清醒的状态，就听到这个死去的温妮的声音，跟他爸爸讲，说爸爸，我现在要回来了。结果这孩子出生了，这个出生以后呢，当然美国人不信轮回虽然这一家三口通通都有这种感应，但是呢，他们还是觉得好像很奇怪，不相信呢，这是温妮回来。结果给这个新生儿也是个小女儿，取了一个名字叫苏珊苏珊。等这个苏珊呢两岁的时候她能讲话了，她竟然就能够讲她自己过去就是这里家里生活过了，说她就名字就叫温妮。那么史蒂芬森呢教授当时呢也对这个案例立案调查，那么来观察考验这个温妮的这些行为动作，那么就发现呢，这个温妮她最喜欢的这不是温妮，也是苏珊苏珊最喜欢的是什么呢？温妮的一张相片就是她前世的相片呢一张呢挂在这个床头常常看着一张呢自己揣在怀里而且他对别人说，这相片的人就是我。那后来呢，当他上学的时候这个他还没上学，他就常常在捣鼓着说我以前上学的时候我很喜欢在学校里荡秋千。那么他父母也后来证实，这个小温妮当时在世的时候六岁已经上学了，而且确实很喜欢呢在这个学校的后院里面荡秋千。那么更令人惊奇的是史蒂芬森教授调查中看到这个苏珊呢身上有一处胎记这个胎记是在她的左臀上有一处很一处很明显的这个胎记，这个胎记的形状位置正符合这温妮被撞死的时候受伤的部位，那个车是从后面从他左臀部那个部位内撞，把他撞倒的。所以史蒂芬森教授呢，从温妮死时的那个医院呢，拿出了这个尸体解剖图，
啊，跟这个现在书生他身上的胎气对照，这一看完全吻合。你看这个例子，跟安石先生在这里讲的，啊，这个马公啊，死了儿子，失而复得，啊，而且身上有这个胎记，这完全对应啊。这证明什么呢？轮回是真有啊，科学家都发现了。啊，史蒂芬森他一个人啊，就收集证实了4000多个案例。啊，这是他是通过研究孩子啊，他们这些孩子都能够有对前生啊轮回的记忆啊，这样子下手研究。还有一类呢。啊，是通过催眠，啊，就帮助人通过催眠的方法，啊，心理医生啊，他用的这种治疗手段，啊，在人在催眠的状态下，可以回忆起自己啊，过去很久很久以前发生的事情，啊，这个通常这些人都是啊，一些心理病症的人。啊，有恐惧症，有忧郁症，啊，他们呢找不到原因，找不到方法来医治，于是就来心理医生这里啊做催眠治疗，啊，这一治疗，啊，医生把他的这个过去生啊，啊，就是等于让他导引回去了，这种叫回归疗法，啊，回归到过去，看到他过去啊，为什么会有这种恐惧症？往往都是发生一次很剧烈的啊，这个痛苦事件，给他的灵魂深处啊留下很深的烙印，在他这一生还产生效果啊，让他恐惧，让他忧郁啊，出现心理障碍啊，像有的人呢害怕水啊，前世因为是淹死的啊，有的人是害怕黑。哎，前生啊，因为他这个啊，这是在古老的氏族时代啊，犯了瘟疫，被人呢、啊、这个埋到山洞里面啊，他在黑暗当中死去啊，这种案例啊很多啊啊，美国最著名的威斯博士啊，他是美国耶鲁大学毕业的啊，心理学博士啊。我也跟他通过电话，他告诉过我，说这个就他手上啊收集的这个用催眠方法帮助人记忆前生的事情，这个案例有2万多个，所以他尽管他是这个天主教徒，但是他完全相信轮回，相信有报应。对待呀、别人，如果是不善，将来啊，自然还会重逢，还会遇到，冤冤相报啊。对人和善，将来遇到了，那互相的是报恩呐、这多好呢！像有一位这个美国的这个医生他也是专门呢从事这个催眠治疗研究的那么他这个催眠的方法，用一些药物来帮助人呢。而且通过这个心理的导引，能够很快速的使人进入催眠状态，催眠就是人这个进入很深度的禅定的状态，那么
有一位病人是一位女众她呢有多种的心理障碍、恐惧结果帮助她催眠，发现呢她在过去很久远的时代在原始社会里面在一个原始部落里面生存他自己做一个母亲生下一个婴儿。结果那个母亲呢因为呢当时这个遇上饥荒年没有食物吃就很狠心把他自己的这个婴儿就吃掉了。用斧头砍了吃了。结果呢他在催眠当中又看到在第二世紧接着第二世他又轮回到也是一个原始部落里面也变成一个这个婴儿刚出生。结果呢他的母亲也是这样用残忍的手段呢把他给杀了。这再一看呢原来呢杀他这个母亲呢正是他前生杀的自己的那个婴儿转世来的。你看看以残忍的心对人呢将来遇上了必定是别人以残忍的心对我。所以待人一定要以宽厚仁爱之心不可以有丝毫残忍苛刻这才能够有福如果是苛刻将来都是冤冤相报没完没了。那么这是这个安世先生给我们讲到的这个奴婢待之宽恕其宜备则苛求。那么这些因果报应的道理我们都看到了学到了一定要入心要真正用这些圣贤之道来指导我们的待人处事接物那么这样子就能得到这个受用。那么文昌帝君阴志文这个广义节录安世先生这个注解呢我们的上卷就学到此处呢就学圆满。那么下卷呢从这个印造经文呢开始这下卷我们到这里才是一半那么今天是讲到第31集那么大概呢还要用上这一半的时间我们这个广义节录花的时间很长细细的去读细细的去思维句句我们都反求诸己句句我们都打入心田那么通过这样长期的这样的学习有个好处不知不觉我们的价值观我们的人生观我们的待人处事接物的心态就转了从原来的恶转成善从原来的自私自利转成了大功仁厚这样心一转人的相也转了福也增加了所以不知不觉当中我们能变化气质我们能改造命运这就是
圣贤学问的它的功用。好，那么今天呢，我们时间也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讲得有不妥之处，祈请各位法师大德多多慈悲指正，谢谢大家。